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听书学史。今天我要向大家介绍的是山田优史医生的最佳的晚年。据统计，日本男性的平均寿命约为81岁，女性约为87岁。然而，我们追求的不仅仅是长寿，更重要的是健康寿命，也就是能够健康自立的生活的时间。健康寿命是指我们能够健康自立生活的那段时期。将健康寿命与总的平均寿命相比，老龄化的问题就显现出来了。实际上，据报道，日本男性的健康寿命约为72岁，女性约为75岁。这意味着日本人平均来说，最后的10年需要依赖别人的照顾和支援。这难道不令人担忧吗？许多人理想中的健康活到生命终点只是少数，大多数人在最后的10年里无法独立生活。那么，怎样才能在最后的岁月里也能健康自立的生活呢？《最佳的晚年》一书给出了答案。为了在最后的10年里依然健康，我们需要考虑很多因素。书中将这些因素整理成了5个 M 的概念，这是由加拿大和美国老年医学会提出的。这5个 M 分别是 Mobility 移动能力、身体功能、Mind 心智、认知功能和精神状态、Medication 药物多药并用、Multi-complexity 多重复杂性、多种疾病、Matters most to me 最重要的是生活的优先事项和生存的意义。可能许多人是第一次听到这5个 M 的概念。这本书通过这5个关键因素，帮助我们思考如何在老年时依然保持健康自立的生活。希望大家都能从中受益，实现健康到老的理想生活。5个 M 这个概念在日本还没有被广泛普及，但它不仅适用于老年人的诊疗，也可以作为年轻一代健康老去的指南。因此，我将围绕这5个 M， 重点介绍老化过程中会发生什么，以及为了度过一个美好的晚年，我们可以做些什么。希望在观看今天的视频后，大家都可以获得健康的晚年生活。今天我要从这本书中介绍以下3个内容。第一，生存意义决定人生，对您而言，什么是最重要的？第二，为什么不同的人老化程度完全不同？第三，对衰老的偏见让人生更不幸福。这些内容都非常重要，请务必看到最后。第一部分，对您而言，什么是最重要的？当被问到人生中最重要的是什么，您最想优先考虑的是什么时，您会怎么回答呢？每个人的价值观和答案可能都完全不同。然而，您是否将这些价值观和想法传达给了周围的人呢？有一项美国研究报告指出，临近死亡的患者中有70%由于意识模糊等原因失去了决策能力。在这种情况下，了解患者的家人或朋友必须代替他们做出治疗决策。这个过程中，患者的生存意义和价值观成为制定治疗方案的重要指南。听到这些，可能有人会认为我现在还很健康，不用担心这些。确实，在健康的时候很难想象自己生病或者生命终结的那一刻，这些事情似乎遥不可及。然而，我希望您能稍微具体地想象一下那个模糊的未来。例如，对于那些曾经陪伴亲人走到最后的人来说，他们或许会首先将自己的最后时光与亲人的经历联系起来。希望通过今天的介绍，您可以开始思考这些重要的问题，并从中获得一些启示，让我们一起追求健康到老的理想生活。人的一生中有许多不可抗力的事件，疾病可能突然恶化，或者意外事故可能骤然发生。尽管概率不高，但任何人都有可能在明天遭遇重大事故或罹患重病。身体功能突然发生变化或生命突然结束的情况是真实存在的。因此，在健康时就要提前考虑万一发生意外时的安排，表达自己的意愿，告诉家人和值得信赖的人，或者明确在无法实现所有愿望时最优先考虑的事项。找到自己的生存意义，这是非常重要的。如果突发事故导致您需要依赖呼吸机，或突发中风失去意识，无法与他人沟通，那么替您做决定的人将是了解您的家人或朋友。在这种情况下，决策的依据是您的家人从您的角度出发，考虑您的意愿。事实上，通常在这种情况下，做决策的多是有血缘关系的家人。此外，还有一种叫做预先指示书的文件，
它记录了您在失去判断能力时的医疗指引。如果你有预先指示书，或曾经向亲密的朋友或家人传达过您的价值观和愿望，那么您更有可能在临终时获得您希望的治疗。相反，如果没有这些准备，在突发疾病时，您很可能会接受您不愿意的治疗。因此，明确自己的价值观和生存意义，并为死亡做好充分准备是至关重要的。请记住这一点。对于大家来说，什么样的死亡可以被称为好的死亡呢？有一项研究实际询问了医务人员、患者以及最近失去亲人的家属，并对他们的回答进行了分析。从患者和遗属的回答中归纳出了6个要素：一、没有痛苦或其他症状的折磨；二、有明确的治疗方针；三、对临终和身后事有充分准备；四、能与重要的人共度时光，回顾自己的一生；五、能够继续为他人做贡献；六、不仅仅是作为患者存在，而是拥有整体的肯定感受。大家觉得这些要素中有符合你们心目中的好的死亡吗？值得注意的是，医生的回答中强调的是缓解痛苦和症状，但并未提及精神方面的需求。这表明了医务人员的关注点与患者及其家属的关注点之间存在差异。这种差异是可以理解的，因为医生的职责是治病和缓解症状，而对于患者和家属来说，治疗只是人生的一部分。因此，患者和家属重视的事情与医生认为重要的事情可能会有不同。提前认识到这一点非常重要，不能仅依赖医务团队。患者和家属必须明确传达他们重视的事情，进行良好的沟通。此外，选择提供更全面精神支持的医院或临终关怀机构也非常重要。在沟通和选择医院或临终关怀机构时，患者和家属需要保持一致的方向。尽管我们常常因为自己还健康而推迟讨论死亡相关的话题，但希望大家能与家人一起讨论，提前表达自己在面临这种情况时的愿望。希望你们能够尽早进行这样的沟通。在这种情况下，作者认为每个人做出的选择各有不同，并不是哪一个是正确的选择，哪一个是错误的选择，而是选择符合自己生活方式和价值观才是正确的选择。当然，这样的选择有时候涉及到生命的重大决定，非常不容易。有些人能够明确自己的意愿，有些人则感到困惑。当面对严重疾病时，可能被迫做出艰难的选择，即使觉得两者都不能放弃，但有时候只能做出其中一个选择。在必须做出困扰人的抉择时，真正有价值的参考是找到对自己而言最重要的事物的答案。据说某位癌症患者在做出治疗决定前，当被问及什么是最重要的时，坦然回答道：回顾我的一生，一直都是在工作。当然，我的妻子也非常重要，但我一直以来都全心全意地保护公司。工作是我生命中最后阶段最想做的事情，这是我的首要愿望。然而，如果有治疗方案可选，我也希望接受治疗。妻子深知这一点，默默点头，并希望丈夫能按照自己的方式活到最后一刻。听到这个故事，有些人可能会觉得应该重视家庭时间胜过工作呀，或者比起工作更应该重视自己的身体呀。每个人的优先次序各不相同，并没有绝对正确的答案。但唯一可以确定的是，认识到对自己来说最重要的是什么是坚强的表现。生命就是一连串的选择，在做出重要决定时，了解自己最重视的事情是至关重要的。因此，请理解认识到自己生存的意义对于帮助做出选择至关重要。对于您而言，生活中最重要的事物是什么呢？请稍作思考。根据内阁府2020年对60岁以上人群进行的调查，有 67.4% 的人多少感到有生存意义，只有 1.7% 的人完全没有感受到。在感受到生存意义的时刻中，享受家庭时光和美食位居前列。由此可见，对很多人而言，家庭和美食带来了生活的乐趣。那么对您来说呢？首先比较一下与家人共度的时间、用餐时间和爱好时间，然后为他们排出优先次序。在意识到对自己来说重要和不重要的事物之间的界限时，
尽量思考，相信您一定会找到对您而言最重要的事物。当您找到了对您最重要的事物时，请别忘了把它放在第一位。即使科学证据显示某些健康习惯有助于减缓衰老，但如果这些习惯损害了您的生存意义，那么对您来说可能是负面的。生存意义有其巨大的力量，甚至可以推翻所有的科学证据。作者曾经遇到过一位烟草农民，他说：“我从小就有烟草陪伴我的生活，烟草给了我收入，没有烟草，我可能会死去。我知道烟草对身体有害，但也有人享受它。对我来说，烟草就是我的生命。”作为医生，作者的工作目的是帮助更多的人过上更健康的生活。作者曾看过无数吸烟者因后悔而哭泣，并了解到戒烟的重要性。然而，在这位烟草农民面前，作者无法谈论戒烟的话题。确实，从科学的角度来看，戒烟可能有益于身体健康。然而，对于那些把烟草视为生命本身的人来说，烟草有着不同的意义。每个人都有自己珍视的东西，仅仅用科学事实来评判是不够的。即使您所珍视的东西从科学角度来看应该被否定，只要您真心认为它重要，坚持这种选择也是可以的。这本身会使您的生活更加丰富。此外，有数据显示，了解自己生活的意义本身可能就对健康和长寿有积极的影响。例如，日本的一项研究分析了近2000名老年人的数据，拥有兴趣和生存意义的人，与那些没有兴趣和生存意义的人相比，死亡率较低，且日常生活的自理能力较高。这个研究表明，拥有生存意义本身可能会对健康产生直接影响。那么，您的生存意义是什么呢？在剩下的时间里，您希望如何度过呢？希望通过这个视频和这本书，您能找到答案。接下来第二部分，为什么不同的人老化程度完全不同？衰老不等于老化，有些人即使过了100岁，看起来仍像70岁。有些人则在70岁时显得非常衰老，这些差异究竟来自哪里呢？很多人会认为这是基因的影响，确实与基因有一定的关系。尽管有些人的生活习惯非常糟糕，却能活到100多岁并依然健康，但实际上遗传因素对衰老的影响只占大约25%。那么剩下的75%是什么呢？有一项研究揭示了部分答案。这项研究在美国进行，观察了16777名平均年龄为85岁的参与者，时间长达14年，追踪他们随着年龄增长的身体功能和认知功能的变化。由于参与者大多为老年人，测试结果显示，所有人的功能都在逐渐衰退。然而，其中约50%的参与者，891人能够维持其功能。这些维持功能的参与者有一些共同特征：极少患病，少有血管危险因素。血管危险因素包括血脂异常、高血压、糖尿病、吸烟和肥胖等。研究发现，心脏病、高血压和肥胖的人衰老速度较快。此外，英国的一项类似研究也观察了约6000人，持续了7年。研究发现，对于衰老影响最大的是30岁到50岁之间的经济状况。这有些出人意料，经济状况较好的人能保持更年轻的状态。结果显示，收入最低组和收入最高组之间存在显著差异。这一结果非常残酷。其他研究也指出了社会经济地位与健康之间的关系。经济状况良好有助于提高生活水平，改善医疗服务，并且更容易快速采用健康的生活方式。这些因素的积累可能与衰老密切相关。归根结底，高收入者由于有更多的余裕关注健康，从而能够长久保持年轻状态。确实，积极接受高额医疗可能并不容易，但关注日常健康习惯却是每个人都可以做到的事情。虽然许多人因为工作繁忙而感到没有时间和精力关注健康，但正因为如此，我们更应该认真对待自己的健康，以免被有经济优势的人拉开差距。对于许多人来说，30岁到50岁是一个大病较少、身体变化不明显的时期。正因为如此，这个时期的积累实际上对老年的健康变化有着巨大的影响。不要因为认为自己还年轻就忽视健康问题。记住，现在的积累
会塑造未来的自己。那么，首先应该注意什么呢？应该养成哪些生活习惯呢？本书最强调的是运动。接下来，让我们来了解一下运动的科学依据。虽然人们常说运动对身体有益，但您能具体说明它到底有哪些好处吗？首先，从降低风险的角度来看，运动可以减少肥胖、心血管疾病和高血压等风险。运动还与降低至少8种癌症的风险相关，包括肺癌、乳腺癌和结直肠癌等。相反，有研究表明，久坐的生活方式与癌症风险增加有关。该研究显示，无论是否进行运动，久坐时间长的人，癌症风险显著增加。仅仅是久坐就会增加癌症风险，这非常可怕。此外，运动不仅能降低疾病风险，还能改善身体功能、认知功能、生活质量和睡眠质量。尽管运动有这么多好处，许多人还是难以坚持运动习惯。原因之一可能是运动的效果并不立能即显现。那么，我希望大家从今天开始尝试运动。关于运动的频率，常有人问究竟需要运动多少才合适？对此，有人认为每周2次足够，也有人认为必须每天运动才有意义。本书建议每周进行2次，每次约45分钟的运动，但对一些人来说，这个目标可能太高。对于这些人，首先要明白，科学的答案是从无到有，比从有到多更重要。可能有人认为稍微做点运动没有意义，事实是，即使是少量的运动，也比完全不运动好得多。然而，实际情况并非如此。一项在英国进行的研究涉及40岁以上的约63000名参与者，比较了4种不同的运动水平：不运动的人、每周运动不足150分钟的人、仅在周末运动总计至少150分钟的人，以及每周至少运动3次，总计至少150分钟的人。研究结果显示，即使是每周运动不足150分钟或仅在周末运动的人，相较于完全不运动的人，其死亡风险也降低了约60%到70%。这表明，即使在工作日非常忙碌的情况下，周末能够有规律地进行运动，也能够带来健康益处。这对现代人来说是一项令人欣慰的研究成果。此外，还有一项针对40岁以上人群的研究，探讨了步数与死亡率之间的关系。研究显示，每天步行的步数从2000步到4000步、6000步。随着步数的增加，死亡率逐渐下降。虽然在某个点上可能会趋于平稳，但至少在约10000步之前，步数的增加与死亡率的降低呈现相关性。与不走路的人相比，每天走2000步的人死亡率更低，而每天走4000步的人比走2000步的人死亡率更低。这项研究表明，增加任何量的步行对健康都是有益的。无论步数多少，每天加入走路的活动对日常生活都是有益的。综上所述，我们强调了运动的重要性，但是反之，我也想提到是，如果对运动过度热衷，也需要注意。一项美国的研究分析了约66万人的数据，跨越了21岁到98岁，长达大约14年的时间，探讨了运动量与死亡风险的关系。结果显示，每周进行450到750分钟轻度运动的人死亡风险降低，但超过1500分钟时，死亡风险反而增加。这表明适度的运动，如每天约40到50分钟的轻柔慢跑或游泳，增加运动量可能会提高健康效果，但每天超过100分钟时，效果的增长可能变得不明显，甚至可能会增加有害性。事实上，过度运动可能会增加心房颤动等心律不齐及心肌梗塞等风险。总之，平衡是关键。当然，经常运动是件好事，但如果仅仅是出于健康考虑，就要注意适度的运动。此外，哪种运动最好的讨论也很重要。首先，选择自己喜欢且能坚持的运动是个不错的选择。关于哪种运动效果最好，这方面的研究还在进行中，目前尚无定论。选择自己喜欢的运动并坚持下去更为重要。养成运动习惯后，可以考虑结合有氧运动和力量训练等多种方式。养成运动习惯虽然有些难，但一旦养成，就会像每天刷牙洗脸一样，不运动反而会感到不舒服。建议从任何一种运动开始养成习惯，
个人建议尝试在早晨沐浴阳光的同时散步，这是我推荐的方式之一。如果你还没试过，可以尝试一下，会感到非常清爽，能够开启美好的一天。接下来第3部分，对衰老的偏见让人生更不幸福。随着年龄增长，总会有无法做到的事情感到衰老的迹象。然而，并非所有能力都会随年龄变化。例如，语言能力和空间认知能力在比较30岁和60岁时，60岁的人通常更高。此外，年龄也可能会带来积极影响。经验的积累会成为智慧老化，有好坏两面。但许多成年人都认为老化是坏事。然而，无论如何，所有人每天都以相同的速度变老，没有人能够避免。如果认为变老是件遗憾，实际上是在说生活本身是遗憾。否定变老就是否定生活。我们真的认为生活是遗憾吗？我们对变老存在某种固有观念、偏见、潜在感受和歧视。如果口中自然而然地说出这些话，可能是对变老持消极看法，因为已经老了，可能应该辞去工作。当你使用关于年龄的词语时，首先审视自己的想法。从多项研究中得知，这种对年龄的偏见对身体、心理健康都是有害的，也会对经济状况产生不良影响。正如之前所说，年岁增长就是在活着，否定年岁增长就是在否定活着。因此，请意识到，不要因为年龄或者年轻就停止思考。让我们努力不再使用这些措辞，逐渐摆脱年龄带来的负面感受。只有当我们能够做到这一点时，我们的视野才会逐渐开阔，学会以一种中立的态度看待老龄化。这样，我们就能够专注于自己与年龄无关的优点，也许会发现以前未曾注意到的另一种价值，不受年龄所困扰。这确实是一件相当困难的事情，但如果您能在视频的最后深刻理解这一点，我将感到非常荣幸。感谢大家收看今天的节目。如果你喜欢我们分享的内容，记得点赞、订阅并开启小铃铛通知，第一时间获取我们的更新。在下次的节目中，我们将继续为大家分享更多有益的书籍。再次感谢大家的支持，我们下期再见。